天是大年初六，连续好几天给亲戚拜年，今天我已经坐不住了，要到野外活动活动。看那，一群又一群的飞来，他们先在鱼塘上空盘旋，找好餐厅，然后各自降落。他们就是这一期的主角——黑翅长脚鱼。长脚鱼修长的翅膀可以让它们在空中自由飞翔，红色的长脚丫可以在浅滩上自如行走，长脖子上插着像筷子一样的长嘴，可以啄食水里面的鱼虾。看来就算是鸟儿想要在江湖上混饭吃，也要有好的装备才行。这些精良的装备有时会成为他们的战斗武器，抢饭吃干一架是常有的事。不过打架的方式无伤大雅，大多时候只是互相驱赶，不会造成大的伤害。但人类的捕鸟网套索往往会使他们丢失性命。像这只少了一根脚还能生存下来，或者已经很幸运。现在早春时节，村子里的许多鱼塘在春节前已经放水捉鱼。另外一些鱼塘呢，不是种菱角就是养鸭子，所以鱼塘里其实没有黑翅长脚鱼可以吃的小鱼小虾。那么一群一群的长脚鱼回来这里吃什么呢？这个问题我一直很好奇。要找到答案呢，我们要到水里面去看看。我们在岸边远远望去，鱼塘里的水很平静。如果靠近水面近距离观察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水里面生存着数量众多的生命体，其中一种就是红丝线虫，也被称为水蚯蚓。它们细长的身体一部分装在泥里，一部分随着水流飘动。这些水蚯蚓营养丰富，我估计长脚鱼也会吃这些水蚯蚓。鱼塘里还有一种人民熟悉并且非常讨厌的昆虫，它们数量庞大，活动在人类的每一处生活场所，它们就是蚊子。蚊子需要有水的地方才能繁殖，村子里的鱼塘给蚊子提供了一个很好的繁殖条件。大量的蚊子在水面上产卵后死去。你看，鱼塘水面上漂浮着密密麻麻的蚊子，我严重怀疑就是这些蚊子成为黑翅长脚鱼的主菜。你看鱼塘这些黑翅长脚鱼进食的方式，它们是用嘴啄食水面上漂浮的东西。是的，水面上漂浮的就是蚊子。很难想象吧，吃蚊子都能吃到这么优雅。这些年，许多黑翅长脚鱼飞来村子里面觅食。我见过最多的一个鱼塘里面有50多只。能够在家乡看到黑翅长脚鱼，我挺开心的，因为小时候我从没有见过这种漂亮的水鸟。近年来，好几种水鸟陆续来到村子里过冬，说明现在家乡的环境更适合它们。在野外待一个下午，心情好舒畅，肚子好饥饿，那么我也要快快回家吃饭了。对了，有句话忘了说，新年快乐。